电线从根部断了，怎么接最好？在我们生活当中，经常碰到电线从根部断了，但是我们怎么接最牢固、最安全呢？其实很简单，我来跟大家分享一个好方法。比如像这个电击风现在不转了，然后发现这个电源线根部已经快断了，就是在这个位置，这边的绝缘皮明显的已经破裂了。我们解开看一下，你们看，这边已经断裂了啊。但是有很多人想把这个线直接接上去，然后用胶布缠一下就可以了，但是这样非常的不牢，我们经常折弯还会容易脱落。所以我来跟大家分享一个好方法，修好非常的耐用，非常的美观，就和新的一样。首先我们把这个壳子给它拆开，这个把手这边就2颗螺丝，然后把这壳子往外一拿就可以了。好了，打开过后就这样子的。这个时候我们可以直接把这边给它剪掉，然后把它保护套给它抽出来，再把这保护套给它套在这个电源线上面，穿过来。这个时候我们就可以把这个电源线直接接到这里面来。如果有焊接工具电烙铁的，我们可以直接把线接到这个开关这边，没有的我们可以直接从这边开始接，等于说把这个接头放在这个里面。首先把这个线拨开，就把这边线给它直接接上去。这2根线不分正负极的，我们随便接都可以。就像这样，再用绝缘胶布给它包起来。好，这样就行了。这边最好给它绕一圈，这样抗拉性更好。再把这个壳子给它装好。螺丝装好。好了，这样就可以了。你们看，这样就非常的牢固了，而且又美观，是不是跟新的一样？对吧？所以说，电源线从根部断了，我们只需要这样简单接一下就可以了，非常不错吧？